踩刹车的时候听到这个吱吱的声音，非常的刺耳，就好像是手指甲你去抓这个黑板一样，哇，真的是非常难受。有些朋友呢难受还好，但是担心啊，这刹车会不会有什么问题？我开起来会不会刹不牢了？那如果只是单纯的有异响，你踩下去刹车力道是足的，车子还是能稳稳刹住的，那么大问题一般是不太会有啊。但是刹车异响解决起来它就比较麻烦，它分很多种情况的。今天呢，争取一次跟各位朋友讲清楚啊。那出现比较多的呢，是车子你停了一段时候啊，起步的时候会出现异响，这个其实是刹车盘生锈导致的。那夏天经常下雨，停一晚上刹车盘就有锈迹了，一晚上就够啊。因为大部分的家用车的刹车盘它都是铸铁的，生锈也非常正常，开一会儿磨干净就好了啊。你在修车的时候，师傅也是这么跟你说的，你不要觉得他在坑我们，或者说他不专业，还真的就是这么回事啊。那如果说停的时间特别久，就需要注意一下了啊。布雷博官网表示啊，长时间不开车可能会导致刹车粘滞，只要启动时带着刹车，往前往后都稍微走一下，就能防止锈蚀积聚了啊。这个操作呢，他的建议是每周做一次啊，就往前开的时候刹一刹，往后倒一点点的时候刹一刹，前后这么来几次啊。那么如果自己上车前开过，这没有生锈啊，起步的时候还是有点异响，过了一会儿好像又没有了，那这种有可能是小石子或者是泥沙进去了啊，往往是你走过烂路之后，或者呢下完暴雨之后，会出现这种情况，突然开始异响，踩两脚好像又没有了。那一般来说啊，泥沙小石子很快它就能够被磨掉的，对刹车盘有没有什么损害啊？但如果说一直存在异响，而且刹车盘上面啊，你都看到抓一道有这么一道痕迹了，那就要及时处理了啊，可能是进了比较大的石子，掉不下来，就要让师傅帮忙取出来了啊。那么排除了进沙子的可能性，异响它还是在，那我们就要根据情况对症下药了啊。那第一种情况呢，就是刚刚换完刹车片的朋友一直在异响，有可能是刹车片和刹车盘，这两个哥们儿他没有磨合好，和工作上是一样的嘛，来了个新同事是吧？你喜欢喝红茶奶茶的，他喜欢喝绿茶奶茶的，他是要加椰果的，你是要加珍珠的，后面混熟了一起点外卖才方便啊。这个刹车也是一样的啊。那负责任的师傅呢，装的时候一般就会给我们打磨一下啊。如果不知道师傅有没有打磨过，我们自己也可以做一下磨合啊。那这个东西怎么做啊？英国的呢费罗多刹车他这么讲的啊，从30英里每小时的速度刹停，或者50英里减速至20英里。搞20次啊，那我们换成公里呢，就是50码左右啊，你速度刹停，或者呢是80刹到30，这么下来呢，磨合是比较快的。安全第一，推荐在封闭道路或者允许这么干的场地里面做啊。那平时在城区里面开，你不要突然这么来一下就被追尾了啊，这个是非常麻烦的啊。那还不如就正常开。那么如果正常开，它磨合要多久呢？还是参考布雷博官网的资料啊。换完刹车片需要300公里左右的磨合期，要有点耐心的啊。这段时间刹车呢，尽量不要把它咔一下的这种踩到底，你就正常用啊，或者说相对轻柔一些，肯定是刹住是第一目标。同样刹住，你可以比较正常的刹住和一脚刹到车里面的人都晃一下的，对不对？晃一下的这种尽量要避免啊。那如果说啊刚换完它不响，过了一段时间它开始响了，那一般呢是刹车皮表面氧化变硬导致的啊。朱春传在期刊《南方农机》上面发了篇论文《汽车刹车异响的主要原因及解决办法》当中，他这么说啊，这汽车连续制动过程中啊会产生高温，造成表面氧化，形成硬点，这刹车时硬点与制动盘摩擦是会出现噪音的，长时间使用下来，表面氧化发硬的部位比较多了，就会出现异响了啊。那有的修理店啊会直接让我们换一个新的刹车片，就说你这个刹车片不行了，你看都叫了啊，这个换掉好了，弄不好了啊。这个时候要注意避免被坑啊，因为只要还有余量，打磨一下刹车片表面，其实就能把这个硬点给磨掉了。那么余量我们怎么知道啊？参考一下不同厂家的官网保养手册的要求，一般呢厚度在4毫米以上的刹车片都是可以继续使用的啊。而且刹车片里面它也是有一个点在那边的，你肉眼是可以看得到的。具体的话，你在修理厂的时候让师傅指给你看，你基本上就能明白。这个都说不清楚的师傅，不要让他修啊。那最后再补充一点啊，就是刹车异响能不能走质保的问题。那如果车子还在质保期，我们其实是可以去 4S 店要求解决异响的啊。那家用汽车产品修理更换退货责任规定第19条，保修期内出现质量问题，
包括易损件，消费者可以选择免费修理。就算 4S 店能告诉我们刹车异响是通病，我们这个牌子全家都这样，你这个车子它这个部位，它就是易损件，那又如何？你要帮我弄，你不要弄了，你弄了过段时间还会响的，是不是？就是不想给我们对付这个事情，我们还可以给厂家打服务热线，或者直接12315以及一些质量反馈平台来进行投诉，那基本上都是能搞得定的。而且理论上来说，只要在质保期内出现异响，我们就可以一直找 4S 店解决。但注意如果我们这么做的话，尽量不要去外面再重复的去修一个刹车系统或者改装，它就容易扯皮。上次可是修的完美无瑕的，你外面修坏的，就是你外面修坏的，这就非常麻烦了那如果觉得经常找 4S 店也非常麻烦，或者车子都已经不在质保期了，那其实可以自己尝试换其他材质的刹车片来解决。你比如说金属含量低一点的刹车片，一般是有机或者是无机纤维材质的，价格和正常刹车片的也差不来太多那江苏科技大学的徐吉庆有篇硕士论文的纤维辅助硬质材料增强刹车片低金属摩擦材料工艺及性能研究上面这么说这目前市场上使用最多的刹车片呢是半金属摩擦材料，生产成本低，性能良好，缺点就是容易引起噪音。经过实验证明呢，低金属材料的刹车皮噪音更低，强度更高，更耐磨。买的时候看一下详情，一般都会注明是低金属的。如果实在不行嘛，就问一下卖家也是可以的所以总的来讲，冷车起步有一些异响，或者刚换了刹车片在磨合出现异响，都属于正常现象，可以不管。如果一直响，除了考虑刹车片是不是磨光了，还要看有没有异常磨损比如说石头掉进去了。那有的车子刹车片用久了，它就是会响，通病，全家都是这样，我们可以去找 4S 店解决的。实在难以接受，我们可以换，但不要换一样的，换金属含量低的刹车片来试一下，一般也是有奇效关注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备胎说车，第一时间可以看到我的视频和通知。备胎说车，我们下期不见不散。